调这东西，你让我怎么取消吧？现在这个账本是谁在记？这个账本是他在记。还是他在记？是的。他每天都跟我为了这几块钱的事情在跟我矫情，不完拆回来你就拿着个本子翻开给我算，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奶粉你也跟我一半，尿不湿你也给我一半。 AA 制这个事儿没什么不好，如果你们那个平时这样 AA 制，它是可以调节这个生活，甚至它是一种情趣的一部分。但是就是说在你的这个妻子产后你还这么严格的去这个进行 AA 制，然后还不理解他的感受，这实际上对他的这个心理伤害是很大的。而且他说要我回去上班，我能回去吗？回去是什么状态你们知道吗？那么以前的下属对我都是八字解读人生，风水改变命运。大家好，居士从业风水26年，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针对八字测算、风水布局、命理分析、事业财运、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如果你的财运不佳，情感不顺，诸事烦心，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82135，一一帮你调节化解。记住微信26682135。我告诉你，我现在觉得当一个好的行长，你不如当一个好的妈妈。我觉得我想当一个好的妈妈，我觉得职位只是暂时的，因为好的妈妈真的是一辈子的事情。我想好好的带好这个孩子，孩子总要独立成长的，对不对？你现在已经花了1年多时间放在孩子身上，那以后呢？把所有精力都放在孩子身上吗？以后你不需要升职，不需要好好工作了吗？不是，陈江，我觉得你不太理解你的妻子啊，就是她现在的重心是想先把妈妈这个角色做好，成功一定是自己主动去争取的，不是被别人逼能逼成功的。他现在既然这个角色已经转换过来了，你作为这个孩子的父亲，你应该支持他母亲的这个角色，而不是硬要把他推向工作岗位。我只是想出于一种计划性的去逼一下他，让他找回自己，就这么简单而已。我想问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陈强，你是一个一直以来对于计划跟习惯很不容易改变的人吗？是，所以我的计划就是我的准则，是我的信条。而我能有今天这一步，也是因为我遵循着我的目标，一步一步到现在这样子。能所以一请教一下你人生的计划之前是怎么做的吗？从你在一个农村小伙一直到今天，你的人生计划是怎么样的？像我从农村考上大学，然后再留在上海工作，然后我们买车买房，到我们现在有了孩子，以后我们的孩子要长大，我们还要为我们的孩子可能去买这个学区房。那这样子这么大的压力，你说如果你不去工作，全都由我来承担，你说我们怎么办吗？我懂了，也就是说你们两个人有两份薪水在你的计划表里是必须的，对不对？是的。那我请教你，在你的人生计划里面，可曾有过生命当中发生的变数超过你的计划的情况？不，对我来说我的计划就永远赶得上我的变化。这么有自信？是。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失败过。你这个孩子是按照你的计划出生的吗？是的。几点几分也是按照你计划出生吗？对吧？不会吧。然后你们造人的时间，什么时候怀上这孩子，也不会是按照计划严格的说什么时间。对对，不可能嘛。所以说人生一定是存在很多变化的。如果我们严格的按照计划来，就是我们当然啊，人生应该是有规划，但是不可能计划到每一丝一毫，那样的话不叫生活，那样是两个机器在运转啊。可是容我直说，当我今天想要娶一个女人，假设我是个男的，我要娶一个女人的时候，这个女生拿出了协议跟我讲说，以后咱俩啊啥事儿都一个一个算清楚， AA 制，你付你的我付我的。然后当我母亲生病的时候，你跟我讲说要花你妈的医药钱，是可以来签协议书，什么时候还款，其实我是很受伤的。所以我想说，我觉得你今天站在这里说我怀孕了你还跟我还钱这件事情是很伤心的，我完全同意。但我想问你，当初你为什么要用这么冰冷的方式去要求对方呢？他无非就是觉得当时可能我的职位比他低，然后怕我占他便宜。是这样吗，孙俪？我说起来我觉得挺惭愧的。在我26岁那年，我爱上了一个男人。我在4岁的时候就失去了母亲，我是一个单亲家庭长大的一个孩子，所以我觉得我找到了这个我心意当中的一个男人，我觉得我很爱他，我认为他给了我最温暖的港湾。于是呢，我就跟他不顾家人反对，跟他去外地打拼，结婚成家。在经过一段时间以后，发现他后面又爱上了另外一个女人，并且卷走了我所有的积蓄，而且刷光了我银行信用卡里8万块钱。陈强，他刚开始说的这个故事你一开始就知道吗？你知道他的上一段婚姻被
把钱卷走的事吗？我只知道一点片面的。所以今天是你第一次听到完整的故事？第一次听到这么完整的版本。或许他做这个 AA 制的决定也是希望我独当一面吧，因为我毕竟比他年轻。我现在想知道，就是你为什么现在要开始取消 AA 制，就是因为孩子的问题？是的，我现在的心态发生了一些变化。你把你现在变化的心态很清楚地说给陈强听。 我觉得我现在，我们有了孩子以后，我就是觉得我在反思，在跟你的这个事情上，我觉得钱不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要的是你对我的爱。我觉得你们可以转换一下思路，就是我希望对方好，希望我们的家庭好，但是我能不能不要用逼迫的方式，而是要用建议的方式，或者说用更温柔缓和的方式去跟对方交流和沟通，因为越逼越到死胡同上去。你知道我在听你们交流的时候，我一直在想哈，你们存在的问题就是，其实你们需要的是自由的婚姻了，而不是你来一支笔，我来一个日记，这种东西日子确实是挺难熬的。其实您不知道，嗯，我之所以用这种计划的形式去逼他，也只是因为他以前真的是一个女强人，他以前非常出彩，我想让他找回迷失了他自己。对你们两个，我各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想问。我先想问陈强，你认为他在工作职场上是闪亮的、出彩的、是快乐的、自信的？如果今天的孙俪，他的心态就是改变了，当他生了孩子，他成了母亲，为母则强，这个母亲的强大其实是在跟孩子的相处当中，他体现到了满足的快乐。看到孩子呢，这个牙牙学语，摇摇晃晃的走路，甚至是喊一声妈妈爸爸，是他最大的满足。你能接受你的女人成为一个因为做母亲而满足的人了吗？这样子我能。如果现在这个想要在家里奶孩子，做一个全职主妇的她，是一个新生的她，而不是一个迷失的她，你能够接受这个计划当中的改变吗？我能。很好。我想问孙俪的问题是，如果再让你选择，或者是时光倒回一次，今天陈强的妈妈生病了，需要医药费，你还会要他签借据或者还款计划吗？不会。为什么？因为他的父母也是我的父母。说得好。如果我是陈强，我觉得我最在意的会是这件事，就是你有没有把我的家人当成你的家人。那我们刚刚两位导师也已经发表了他们的观点，接下来要进入到我们的真情三十秒的时间了。准备好了吗，孙俪？准备好了。请开始吧。老公，你知道在订那个 AA 制协议的时候，我的心是很不安的，因为我极其感觉到再一次怕受到伤害。但是我觉得我们有了共同的孩子，我觉得我们的孩子的第一次笑，他的哭，他第一次长牙，我觉得好幸福哦。我真的不希望他生活在这种充满了信任危机的一个家庭环境里面，我真希望他能够充满爱，看着我们俩人天天恩恩爱爱的，让他感觉到很幸福。有了孩子，我自己有了更多的人生反思。我想人生当中幸福是什么？幸福就是一本糊涂的账，别算得太清楚了好吗？好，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走到我们这个真情帷幕的背后好吗？我们把灯光熄掉，五秒钟之后，如果你接受调解，请留在原地；如果不接受调解，请你离开。五、四、三、二、一。我们把灯光熄掉。五秒钟之后，如果你接受调解，请留在原地；如果不接受调解，请你离开。五、四、三、二、一。我们看一下，结果是什么？对了嘛，来吧。
我想对二位说一下，就是这个 AA 制呢，它其实就是调剂生活或者是让生活过得更好的一种方式，但是它不能够凌驾于生活或者是婚姻本身之上。我觉得 AA 制啊可以不用取消，但是呢我们转换一下思路啊，把这个关于约束对方的 AA 制变成约束自己的 AA 制，把它从管钱的 AA 制变成管事儿的 AA 制。每个人自己，你们两个都喜欢记账啊，所以我觉得这事儿呢对于你们来说不是一个麻烦事儿。自己呢留一个账本记什么呢，比如说今天孙俪记一个，我今天跟陈强吵架了，然后呢只得了一个负 A， 然后呢第二天呢我因为跟他吵架了，所以我今天这个要给他做一顿饭哄哄他让他高兴，然后记一个正 A， 负 A 和正 A 两项抵消了。然后陈强呢我今天训斥孙俪了，负 A， 然后我第二天呢我要买一个礼物哄哄他让他开心一点，正 A。 就在这种负 A 和正 A 的不停叠加当中，你们的感情会越来越深的，这种 AA 制可以有。对，我想说的是很简单，什么叫 AA 制呢，就是在婚姻里面你跟我都有共同的责任，现在你们的 AA 制只是换了一个模式了，你负责赚钱养家，他负责在家里奶孩子，还是一人干一半，但是重点是你们每个人做这二分之一的责任，二分之一的责任都是心甘乐意的。老公给你吧。这是什么？这是我们之前的协议。那现在是要怎样直接现场撕了吗？嗯，老公之前我决定取消这个协议，所以不要也罢。 哇陈强这个举动太赞了，恭喜二位。不如哎，我怎么感觉像在主持婚礼一样啊，人家已经是结婚了。